蜘蛛大卫他如果想要前期去针对 LNG 的上野，他需要去继续拿前期的那种，依然是朱美。嗯，我现在就看，我们仔细看 LNG 的前三把，他从第一把的三个摇摆人变成第二局的两个摇摆人加个猫咪，到现在变成一个摇摆人加上蜘蛛，现在第三种还没出来的情况下，搬不搬猫咪，现在先不知道。但是我们可以看到 LNG 的整体的这个战术是在改变的，是，然后这个是选择搬了酒桶，这个也是蓝色方作为比较优势的搬位，他可以去选择变换。但是这个酒桶我觉得还挺意外的，因为这前两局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他对，但是我觉得他可能在想，就这把继续选建模，然后他去要去针对一些比较偏节奏的打野，就封锁 WE 前期去带节奏。我现在在想的是，他搬这个酒桶，说明他接下来要拿的东西里面有怕酒桶。有怕酒桶的，死哥，死哥，我觉得悲伤应该不会，因为 WE 太依赖他们的中野节奏。对，他这把如果拿死哥的话，你看到猫咪你就知道他感觉要拿西维尔，那就全线去发育了。猫咪加刀妹，这个是他们在第一轮的第一把的时候的红色方的前两选。猫咪加上西维尔，猫咪加上这个刀妹，就感觉看到猫咪就冥冥之中觉得要拿西维尔。对，就是你拿不拿西维尔吧。但我现在看到 LNG 这边的话，我觉得塞拉斯依然可以选，就看。但是同样的 ，Nico 这把也是 open 在外面的。对。而 Nico 啊，事实上之前一直 LNG pick 率非常高的一个英雄，而且是他们的摇摆率很高的一个英雄。啊。西维尔加上塞拉斯，我觉得是 LNG 可以选的，或者是西维尔加上阿卡丽。塞拉斯。嗯。其实你无论是这两手吧，反正就是你这三手拿下来，就跟前面两把 LNG 的前三手拿人基本上相差无几。对，就是很扎实，同时又保留了摇摆特性，没有问题。三手看一下 WE 这边的选择，但我觉得第三手 WE 不拿 AD 位的话，接下来 LNG 毫无疑问的会在往下路身上至少封两半。那看一下拿什么配猫咪吧。如果说是线上打压力的话，打压制的话，可以去拿卢锡安。但卢锡安有个问题，手短的特性会让他在面对像左边已经出场的建模加塞拉斯会有点难受，所以选择出了一个维恩，维恩加上猫咪。说实话，维恩依然手短，然后面对西维尔的推线，毕竟维恩没有 AOE 的清线手段，猫其实除了大招之外也没有 AOE 的手段。拜阿卡丽了，给到新疆哥足够的尊重。我个人是觉得是什么呢？那猫咪的对线强度去尽可能的保住维恩在线上的发育，就只能做这种解释。阿卡丽搬掉，然后看一下 LNG 这边可以去针对一下野味。现在前面我们可以看到已经搬了五个打野了。黄子搬掉，然后再搬个赵信。赵信还是巨魔呢？六个打野。我觉得按照悲伤的这个特性来说的话，我觉得赵信会败，赵信的可能性更大，而且整个阵容来说的话，左边的阵容并没有那么怕这个巨魔。现在是9.1版本，其实在想扎克未来的这个登场概率。扎克我觉得现在逐渐要回归到上单位置了。是的，之前有看到主播有朴老师。看一下泰坦，把你下路的组合拆一下，那你下路对线不太好受。但是拉克斯依然在外面，赵信，我们刚刚有提到赵信的话，剩下斯卡纳这个英雄，蝎子。按照之前悲伤的选项来说的话 ，NOC 以及特朗德尔都有可能。那现在的话，就看悲伤怎么去想了。哎呀，这个目前为止悲伤还没有在 LPL 赛场上使用过。哇，那如果是凯野的话，那就是跟建模对刷呀。但是凯野在中期的这个作战。盲僧啊，换了选了一首盲僧。那前期的话 WE 这边野区会更有优势一点，打野位就主要是他们这个中野的主动性会看起来更好啊。那现在就看左边拉克斯补上是没有问题的，像拉克斯加上西维尔是完全可以压制 WE 的这个维恩加上猫咪的下路团组啊，是没有问题。那后续的话，最终画龙点睛的一笔肯定还是在，就是首先是建模的归属，以及 Flander 有没有可能去掏出那种，我觉得 Flander 可以掏鳄鱼。如果说 Flander 掏鳄鱼的话，他其实前期早期的话，他跟建模的这个联动其实没有那么明显。但是这个上中野真的看起来很强很强。嗯。而且你最后想要留守大康的位，你去找鳄鱼还真的挺难的。但目前来说的话 ，Pose 的这个凯南也在外面，但最终选择 Nico，Nico 依然是一个就是线上几乎没有天敌的
是的，而且这一手还要看看他怎么摇摆吧，毕竟 Plex 跟盛昌哥两个人的英雄池实在是太过相似，剑姬还是瑞兹，因为明显的现在这个剑魔是要去打野的。是的 ，BOSS 的瑞兹，瑞兹拿下来的话，看一下他对位尼克，基本上是因为，这一把是主要是你选出瑞兹来，无论是刀妹也好，瑞兹也好，都会让这边塞拉斯的对线不是那么的舒服。然后加上瑞兹选出来去跟妮蔻去对线的话，也不会有那么明显的劣势，因为妮蔻打近战真的太好打。而且毕竟这两个英雄是放在上单位，可能不会受到那么多的眷顾吧。是，但是我们仔细看一下这个阵容，会发现 LNG 这个阵容打团好强呀。LNG 这个阵容，他这个团战，而且毕竟有一手塞拉斯嘛，塞拉斯这把能偷的大招其实也挺多的。是，然后同时右边我们看，右边 WE 这个阵容有一个问题，首先缺乏 AOE， 是他基本每个点位提供的都是单点的伤害。然后同时两个边线的 C 位，无论是瑞兹也好，还是这个就是韦恩也好，他的发育周期都太长。前期几乎没有没有办法去影响战局，所以 WE 这把真的只能靠中野了。对，就这把 WE 最大的问题是他的对线期还有中期该怎么样平稳的度过。我觉得这把 WE 的这个生存比这个 BO3 的第一局前中期的这个态势还要再来的难受一些。但是这一把就是如果说 WE 能够成功的挺到后期，挺到后期的话，这个 WE 的中上他们具有的这种单带能力131的牵扯能力，尤其瑞兹这个点上是让左边管不了的。对，而且有瑞兹的话，其实还存在一手就是单就是抓边的一个能力。这个也是游戏走到后期可以看到的点，但是就怕的是什么 ？LNG 在之前的比赛，我们看到他就是如果说拿到很大的优势，就不看今天的比赛，看之前的比赛，如果拿到很大的优势，他会很快的把这个优势扩大的很大。但是我又仔细看了看，我觉得 LNG 这个阵容真的走到后期啊，你跟 WE 打，我个人认为 LNG 甚至都还是优势，因为他毕竟西威尔这个英雄的存在。对，西威尔这一把他的发挥空间，仔细看会发现他的发挥空间比上一把好了太多。感觉可以猜一下这把 KN 上将的想法。KN 上将，我觉得他在前期会认为 LNG 好，然后中期会认为 LNG 好，然后后期的话，你先听大家的加油。感谢各位，感谢各位。感觉就是 KN 上将在25分钟之后会有一段时间认为 WE 就是机会比较大，然后再往后期，因为有希尔的缘故，我觉得他还是会站在 LNG 这边。我发现你现在特别喜欢揣测 KN 上将的想法，不要触摸上意。猜，让我看一下。一技能上来，然后同时这边强弩也拉到，但是。看这边骚粉跟小段，哇，骚粉跟小段是真的骚，那隔墙一个扫描是扫到了草丛里面两个人影，所以骚粉也就算了。开你的 F6， 但是这么这边不是小段，这边是 Fender 变的小段，假小段啊，把我骗到了。这边进来两个，骚粉是抢掉了 F6 的大部分的这个野怪。本场的这个机师符文情况比较的常规，上路瑞兹是选择带了一个彗星。增强他对线能力吧。塞拉斯这边也是余震，剑魔这一场没有选择带迅捷步伐，带了一个余震。哇，这把 WE 真的就是要靠中野，中野一定要打出大优势来，否则的话这一把，说实在话，对于 WE 来说有点难赢。就这场 WE 他只有前期线上只有中野可以打出一点花来，下路维恩大猫还是那句话，就是没有 AOE。这个。上校的这个数据阅读其实也基本上按照你说的那样啊，但是真的你往35分钟往后走， KN 上校还是更看好 WE 一些，因为毕竟有一个曲线比较好的双 C。 那这边 Flex 一个失误被对方给拉到的情况下，西叶上来强势的耗了一套血。对，但是西叶的这个血药也早早的下了两瓶，然后 Flex 也招出了自己的第二瓶伏贝药水。两边中路拼的还是比较的频繁的，你想了一下，打到后期，因为 WE 是有一个双后期大核的，而 LNG 这边的话就轮子妈一个，而且其实真正打到后期，这个 Nico 他的效果就没有那么明显了。这个英雄，其实说实在话，
就右边这个阵容，大绿这个阵容，他并没有一个比较传统意义上的前排。嗯，这一把真的就只能靠刀妹的发育来撑起一个前排了。对，那前期双方的打野互相也打了照面，闪现这边跟上 POS 这波有点想单杀翻倍的意思，猜了一个草丛里面的 EQ 的位置，打中之后这边再给出一个假身，最后一个 Q 技能能不能中，但是翻倍这边差一点呀、啊、因为有药，对，而且 W 这个加速效果也是成功的拉开 POS， 差之毫厘，差一点单杀掉的神枪哥。对，还是他依然带了个彗星嘛，如果说是带了一个相位猛冲的瑞兹可能会凶一些，就主要是相位猛冲的话追击能力更强嘛、嗯、但是线上的消耗的手段换血的能力就会更相对更弱一些。对，也是结果论嘛，结果论看这个结果，感觉如果是彗星的话看有没有机会，如果是相位猛冲的话看会有没有机会，是感觉就追死了。嗯，但双方等于上路这一波极限拼完了之后，双方又回到了一个重新起跑线上，但是蓝色方的这波兵线被瑞兹给卡住，所以导致双方的打野都来到了上半部，这一波上方有可能出现一个二打二的局面，因为骚粉可能要帮一下 Flander 把这个兵线给稍微做一下、嗯、对，但是这一波 POS 也逐渐的慢慢的把这个兵线给回推了，蓝色方的炮车快结束了的话，那红色方兵线应该是会出来，而且 Flander 这波演的感觉挺逼真啊，就是有那种挺害怕的那种感觉在表现出来，是，所以骚粉这个位置 POS 其实也比较谨慎，他这个站位比较谨慎、哦POS、这个是好嗅觉啊，一个 Q 技能触发了彗星之后，嗯，看到对方打野的动向，对，所以这一波的话也算是浪费了一些骚粉刷野的时间，是，也不算是浪费吧，就是耗费了一些，这样子的话盲僧就有更多的时间把自己的野区完全清空之后可以去做事情，对，现在盲僧是肯定先手一步，而另一边剑魔还有近乎五片的野怪营地要赶紧去刷，这边这一个 Q 技能是直接逼出了 Mason 的治疗术，没办法，就是而且猫咪在接下来的版本中又有削弱，有一个很重要的削弱在机制方面，就是现在任何的硬控效果都会打断猫咪的 W， 对，就会直接给它打下来，是，所以我现在想到的一个英雄特别克制，哎，其实也不算，也不是说是改版之前吧，嗯，就反正小法，我觉得小法特别克猫咪，对，就其实我玩洛的时候我也很讨厌小法，大家看一下这边 W 保护一下，就洛这个英雄也是他会被那种就那种控制所打断，包括女警的夹子也会给你打下来，对，其实自打小法的那个E技能就是改成了他的这个眩晕可以打断所有的位移技能之后，嗯，很多突进型英雄都很弱的，对，那这题外话，这一波正面，哎呀，反正这个大刀也没什么好用的，就直接甩把你赶走，嗯，反正是切来的，对，就虽然这个 AP 加成是真的高，我们在上一把比赛也没有多次看到就这种塞拉斯偷个刀妹的大去出去当这种炸弹人，嗯，一炸下来对方就掉一截血的那种啊，但是这一波知道自家的打野回家的情况下，悲伤这一波也进来靠惩戒抢到，而且升到了五级，这一波悲伤的反应不错，但是双方的下路双人组也是圆弧到场，导致悲伤这一波的血量被扣得有点残，压低了，估计是开车赶路上路 POS， 人家得赶这波路，妮可要把兵线推进来了，而且这波兵线是没有炮车的，哇，怎么突然 POS 的刀被压了这么多呀，嗯，看这一波补完的话还能稍微追回来一些，看一下这个塔下损失了多少吧，因为前面来看一下中路已经双人拉到，但是因为在塔下没有选择继续上，是，然后这个火龙前期骚粉的一个强势的举动，包括前期 Plex 在线上跟西叶的换血，导致而且再加上下路的这个线权的缘故啊，让第一条火龙轻松的被骚粉给 solo 掉，嗯，而且下半部阿修罗跟小段已经吃掉了对方的一层塔皮了，这个组合的话 WE 下路拿他们没有什么办法，因为其实单看反打手段维恩跟猫前期的这个伤害加起来其实也是不够的，是，我很大的兵线在塔下，这可能炸了一下，这边反而是被 POS 耗了一套，哇，但是这个新枪哥这个塔刀啊功底是真的好，嗯，赏心悦目，
中路的话 ，Flex 一直被刀妹压制，压制这个兵线。这里的话，没这个小控了一波线。这一波算是稍微缓解了一下下路二人组在线上的一些小压力。是，猫咪等集起来之后，它这个摸鱼飞弹的 poke 力度是可以，保一下，就让正常的己方这边短手的维恩可以去稍微的推下线。嗯，不然的话，不是猫咪的话，维恩是连兵都不太敢碰的。对，而且毕竟 W 提供的这个自适应力，可以让猫咪自身的这个法强有一些提升，然后提升一下受的伤害。但还是前面那个问题，就是一旦就是说猫这一路是被推线，那会导致它的摸鱼飞弹很难命中，因为对面肯定会站在冰堆里。对，小兵众多嘛，然后也得亏啊，猫咪的这个 Q 技能不是 AOE。嗯，要是 A O E 的话，就像那个像佐伊那样子的，或者是卡尔玛的 Q， 就太恐怖了。这个英雄可以建设那个，就感觉这个英雄有点无敌了，好吧？现在这个样子，猫咪都要被学了。嗯，王森来了，来了，但是这个地方是有蓝色方的视野的。对，而且这个兵线虽然说是过去的状况下，但是明显 L N G 的这个下路双人组的动向，哇，这样 Q 的，套一套血。辅助光辉的话伤害还行。哎，桑本来了，中路这边刚好是大打出手的时间，但是同样的盲僧也来到了正面，这一波可能是中路二打二，转头反身一个先锋阵是给到了桑本，这一波即使这个时候再开大也是强势的被西叶拿下了一血。西叶这一波好果断啊。是，这一波桑本的一个绕后，而且最要命的是 Pax 第一时间他身上没有办法去偷刀妹的大招，对，导致他没有一个很好的先手的能力。刚才的话是剑魔的 Q 没有中，然后他的 W 又被西叶闪现躲掉。看一下峡谷先锋，主要是刚刚那个西叶身上那个环，就是那个被偷技能的那个 CD 还没好。对，如果 Plex 那一波是有那个偷技能的 CD 的话，他可以偷到，然后直接先手全就可能会易主。嗯，这边的话，悲伤的圆弧道场加上西叶的出色发挥，是拿下了峡谷先锋以及剑魔的一血。但是转头又有个 TD 道场，这边是阿修罗圆弧过来，而另一边的话 ，Fender 也是在后面绕了一个后路，这一波开了一个车，但是开车的那一刹那，车上的乘客已经殒命，所以只能 pose 自己一个司机孤苦伶仃的溜了。如果这一波算上前面那一波的话，算是一个一换二加上一个峡谷，就是二换一加一个峡谷先锋。是，对于 W 来说还尚可接受，因为他们这个阵容本身在对线期的话能够打出优势并不是非常容易的。对，就现在的这个换节奏的状况 WE 能接受，尤其他们拿了峡谷先锋的话，虽然目前是亏1000的团队经济，但是峡谷先锋用得好的话路程方面是可以用。再来看这波刀妹很灵性的，先是躲了剑魔的 Q， 然后大招给到剑魔，过去之后闪现躲掉剑魔的一个 W。 是，这一波是真没辙。这一波因为我们看到就是塞拉斯套一技能也在 CD 中，所以基本上没有任何的新手控制。而这波圣香哥虽然堵了一个后路，但是这个大爷基本是放空了，但最后一个 Q 技能收下了西叶的人头。嗯，西叶的话因为刚才血量太低了没能够上车。好，但是这个峡谷先锋如果说这样用的话，那就效益还是很大的，直接两层镀层，而且保住了自家相当需要发育的一个 C 位，再一爪子又分到了一个镀层。也是看到侧面骚分过来了 ，WE 及时撤退。那在目前的这个局面，我觉得 WE 是完全可以接受的。嗯，尤其骚粉在现在的话，骚粉苦于找不到突破口，也苦于剑魔这个英雄本身就这样。这个英雄绝对不是一个对线期多么厉害的英雄。对，而且他作为打野的话，其实有很多打野都比他前期要强势很多。对。就是我刚刚说的对线期不厉害，是说他在作为打野位的情况下，他给到对线期选手的这个帮忙是很小的。嗯，那这边 Q 到直接一套素质三连，配合骚粉上来一剑取掉了悲伤的性命，这一波小段的先手很出色。嗯，所有的控制拉满，西叶这波过来，哦，闪现 Q 技能，但是西叶很灵巧的走位躲开，一技能稍微减速了一下，一段 Q 打到，转头想要留二段的 Q 锋刃的位置被骚粉，躲扭开了骚粉的锋刃位置，所以西叶这一波也是安全逃脱。对。小段刚才那波果断闪现 Q 还是被走位扭开了，这样子一来的话 LNG 现在还是小优，小优的话看一下怎么滚起来吧，因为现在这个优势
是 WE 可以接受的范围之内。对，就建模这个英雄一定需要别人来配合他，而不是他配合别人。对，就一定要别那个有英雄能够给到他先手控制，这样他才有发挥的空间。就、比如说刚才那一波光辉女郎的素质三连，是后面有一个绕后的 TP， 这一波 Sovereign 稳稳的逞下，逞完了之后阿修这个应该是圣枪哥变的一个 Nico 的这个位置是被看到了，进这边进来，哎呀这个大招被 Mystic 给弹墙了，但是后续跟进来的 Plex 依然收掉了 Mystic。这一波圣枪哥起到了封路的效果，但西叶这波怎么走啊？西叶没有闪的，这波塔下西叶刚才大招也放过了，看一下能不能换吧，但是没有残血给他换。后面悲伤和 Missing 在远远的看着，最终还是想了想来救自己，救自己家兄弟，但是西叶已经阵亡的情况下，悲伤只能闪现加波眼二连，赶紧溜掉。这边摸鱼，摸鱼飞弹。摸鱼飞弹是击杀掉了 Thunder 刚刚好像是扛躺了。是。哎，不过刚才看了那一波 Nico 的这个大招，你仔细想一下，这把 Nico 的发挥空间会受到盲僧跟维恩的限制，是，或者是瑞兹的限制，就是他想进场，维恩的 E 盲僧的大招都会给他踹开，是，而瑞兹的话一个禁锢又会导致 Nico 没有办法能够很快的就是在团战里面打出很好的效果。对，但是你会发现这两波圣枪哥的空大他不是没作用的，就这两波圣枪哥的空大基本把对方的后路给完全给锁死 了，就是我们可以看到整体来说实际上就是 LNG 的团队联动，他们的人来得更快，位置更好，连续两波都是这样，峡谷先锋一波，然后这波小龙团也是一波，两波都是位置太好的情况下，导致第一波正面下来先是配合的 GLP 八百，然后打了一套把 Mystic 血量打残，然后 Plex 又是偷了个刀背的大刀进来一套把这边的 Mystic 给撸没了。西叶这一波还要进来的话就稍微显得有一点过于强势了，因为队友已经是及时后撤了，没办法，他位置太差，他其实是想掩护自家的另一个 C 位。对，不过后续赶来的队友也是被迫在塔下。哦，这波不是扛塔了，这波纯粹就是被悲伤的一套打残，同时 Missing 身上点燃 Dot 给他跳到了死血的情况下，然后最后没有位置的情况下摸鱼飞弹给 Q 死。他身上就是一开始的时候身上已经吃了一个点燃了，然后后续血量已经压了很低了。对。对，这一把基本上到目前为止这个 Nico 都是用来封路的。对， Nico 这场真的不好开大招，然后他要是想要开大招的话，在大招之前他变身的那个人就是其实很容易被发现，就不像说是打 rank 里面有时候就眼花缭乱就不知道你是真的假的，但是其实在比赛里面你变身如果是正面五 v 五的话很有就直接就能看出来你是 Nico。 对，盯住的话肯定是好发现，所以这一把对 Nico 来说要发挥肯定还是尽可能绕后，就跟凯南如出一辙的打法吧。是的，那现在LNG 过于紧密的两波抱团节奏导致现在 W 也不得不开始去进行抱团，但是这个抱团的局面就让在先做下视野的情况下 LNG 利用光辉的先手找到了一波机会，然后 W 这边被打残了两人的情况下转头又是一 Q， 正面留下了 Mystic， 悲伤虽然被 Q 到，但是 Mystic 在前面做了一个挡箭牌，转头一脚神龙摆尾劝退阿修罗，但是阿修罗有闪现一发回旋刃直接拿掉了这边的瞎子的人头。西叶、比喻双刃以及大招都空了，又被 W 没能够拉回来。塔下的话，阿修罗这边一个 QA， 一个 WA 收下了人头。哇，连续两波的 W 想要跟对方去进行抱团对抗的局面，都因为让对方先卡住了视野，这个先手权的归属让 WE 这边很难接招啊。这个经济优势17分钟5000块钱，再来看一下这波这个狭小的地形。光辉女郎太好发挥了，哇，小段第一个 Q 直接把 Missing 给打残，把这边的悲伤给打 残，然后这边闪现的二段 Q 在了一个边角的位置 Q 起来的 Misty， 然后把 Misty 卡到一个半血，然后同时这个 Q 到了悲伤，同时也把 Misty 的后路给封死，封掉了走位之后阿修罗正面就直接是朴实无华的追击。后面的话刚才西叶是用比喻双刃就是打断了对方偷的一个猫大招，但问题是他在侧面战场作战，然后导致他的这个站位也是非常的危险。但是这一波打完之后 LNG 的中下半区基本上是吃了一波大经济，对，人均赏金，而右边有点凄惨。右边的话他们 WE 这个阵容就不是中期接战的一个阵容啊，
那中期的话还是得去补一下维恩还有瑞兹两个英雄的发育。是我们不要忘了 KI 上校在最早的时候给我们给到了一个几乎六四开的经济对那个阵容强度曲线，就 KI 上校他那个阵容曲线我记得应该是个山形，哎，还是很科学的。对，他现在基本上十八分钟这个节点应该是那个山形的那个尖尖处，所以 WE 现在一定千万不要被 LNG 带进这种抱团对抗的节奏里面去啊。嗯，一旦被带进去了之后就会非常难受。现在沈强哥一个人就在两个人在跑，这边一个 Q 技能直接爆了三次，但是差那一点伤害不太够，悲伤死锤被打残，而且他也不能放大，因为他如果放大的话盲僧是可以给他踹走的。是，但这一波一对二的情况下，而且掌握了盲僧的动向，这样骚粉就可以很轻松的在下半部把这第二条风口给刷掉。现在的话 WE 必须得就是他如果想要去赢的话他得稳住现在这个局面，而对于 LNG 来说的话他可以利用现在所存在的这个优势然后去如法炮制的压制 WE 的野区。目前为止蓝色方的视野入侵是基本布在了 WE 上半部野区一个针眼，然后下半部野区的话有两个假眼，没有做的特别深，而同样的 WE 也在中间的隘口做了很多的防守眼，至少目前视野方面没有遭到像第一局那样那么大规模的入侵。确实，这场的话，目前龙的话，小龙还没有，但是，大龙马上就要刷新了，所以下一个打架的理由一定是大龙区域。对，哇！但是 WE 这边还想做事啊，这边是一个摸鱼飞弹，但是有盾的情况下，凭什么能抓住阿修罗？但是这一波也是直接通过一个普通的 Q 技能。是逼了一个大，逼了一个 E， 逼了一个阿修罗的大招，还算是不错。嗯。但是我觉得，就是这段时间对于 WE 来说，正面尽可能的减少就出现战事的情况，然后来拖自家两个 C 位的发育，就尤其是瑞兹以及这边的维恩，因为维恩现在补刀术上已经落后太多，又死了两次。是，哎呦，又被 E 到了，但是没有后续伤害了。LNG 现在倒是非常想要去打架的，对，看到很激进啊 ，E 过来 Q， 因为在他们拥有 Nico 以及光辉的情况下，他们的先手找机会能力，在有视野优势的情况下是很强的。对，而且毕竟 LNG 现在有经济优势，在装备上也是领先的。看一下驯龙好戏即将上演，一起哈 B 级干，场均男爵控制率，这个我们前面也是说到过，是夏季赛的 LNG 是66.7%，然后 WE 是25%。三场都是这个版，说一个字都没变过。对，但是我们还是得说呀。又 Q 上来二段 Q， 转头被强掳了一套，直接又是偷了一个刀妹的大招，转头又是一套。刀妹现在正面一对二，直接进场了。非常在后面犹豫了半天，我不知道该不该救你啊，兄弟。只能卖了，因为正面的话少人，而且这个时期 WE 的装备以及他这个阵容是不支持接团的。哇，谢这一波打得像个赵信一样。但说实在话，这一波正面直接扛着对方两个人的这种强大的身体素质就这么冲上去了，我觉得可能是稍微有点鲁莽了。对，因为毕竟就是 WE 的野区，但是现在视野是主动权在 LNG 的手中，所以做好视野再去找机会。哎，这边闪现过去技能空了呀。这一边是想打一个闪现 EW， 结果刚好圣枪哥 W 出来隐身是规避掉了。也不是规避掉，让对方的 W 没出手，这样反倒是交了闪现的 pose， 可能要交代在这里。这边盾出来之后也无济于事啊！差点打脸。最后这一两下，是刷了一个超破的盾，然后再加上这个炽天使的盾，然后最后是小段的一发平给补掉了。甲骨万变皆系于一剑之上。一线之上啊！现在来到二十分钟出头，现在 KI 上校已经给到91开了。对，那个以目前的这个局势，确实是91开了。就以目前的这个阵容、局势以及时间点来看 ，LNG 确实是有很大的一个优势。但是如果 WE 能够扛过这个点，但说实在话有点难，因为我们在 BP 上就说过，现在 WE 这个阵容两线需要发育时间，他们仅仅只能通过中野来扛起两线的发育时间。对，但是我们看一眼 WE 的中野现在有多凄惨，现在属于是泥菩萨过河自身难保的状况。前期本身西叶在对线期是有一定的优势的，包括盲僧这个英雄在前期野区也是有优势的，但问题是对线期一旦结束，
你会发现几波西叶在团战里面是没有捞到好处的，然后他那个发育停滞了。对，而且我个人认为啊，主要是 LNG 前面两波抱团来得太快，对，出乎了 WE 的意料，然后导致 WE 的视野方面以及包括阵型方面都不是那么的完美。嗯，所以一来二去两波的抱团团战加上这个野区的入侵压制，让现在 WE 反倒中野被对方压了雪球。对，23分钟，经济拉开了8000块钱，这个已经是很大了。不过 WE 选出这样的一个阵容，他就按道理讲，他应该做好了就是有这样差距的一个准备。但问题是，能不能够拖啊？就是像你刚才说的，其实已经很难了。对，很难拖。现在只能依靠 LNG 这边，给失误吧。但是现在你看 ，Sovereign 就上去就直接三个 Q， 悲伤下了半血，然后逼出大招。这段时间瞎子就几乎无用了。嗯，说实话 LNG 他这个阵容的失误就是容错率还是比较高的，因为他的控制很多。哎，这边下路来抓这个 POS 是没有闪现的，也没有大招，但有车，有车能走，有一个大招，但是这个车的位置有点近，而且旁边半死偷了一个车赶上之后，后来居上了。他这个大招应该是刚才放了一瞬间，然后看那个头像旁边是没有大招的。对，他偷了个车，瞬间有一个车。哎，这样子的话，唯一可以倚仗的另一个牵制点就是上路这条未知的线，也被爆破了两次之后，导致现在 WE 现在很难看得出来能撑起场面的位置。而且他本身啊，就是瑞兹这个英雄是可以利用他的大招去单抓的，但现在他却成了被 LNG 去入侵去抓的那个人了。就上一波闪现交完了之后，没有能击杀圣枪哥导致的蝴蝶效应嘛？反倒自己进入到了一个被对方不断，而且你可以看到这个，就是红色方的这个河道的这个保护眼做的太浅了。等到你这个时候看到对方两个人来，已经来不及了。是的，这里是，哎呀，这很好追击嘛，后来的大招，弯道超车。Flex 现在五个头了已经。Flex 现在就是。不鸣则已，鸣惊人，好吧，前面也没看到什么东西，就是线上他打刀妹还就偶尔被西叶压制，但他基本没犯错，我觉得这个还挺难得的。但这边小段进来吃一发摸鱼飞弹，但现在可以看得出来蓝色方已经肆无忌惮的在对方上半部野区开始进行压制。嗯，而且视野也是不断的往里去伸。如果这个时候我们切到 WE 的这个视野图的话，你会发现就整个地图可见度仅有只有1/3。嗯，因为我们现在从这个公共视角来看的话，地图上的红色视野其实少之又少。哇，直接开大龙了，这边远近改造照出来，照完了之后 LNG 依然不依不饶的想要打这一波。 E 上来给了一个火树链，但是飞上这边比较灵活，旁边溜到了 Misty 这边闪现走着，在另一边的话 Plex 也闪现跟上，连人带猫一起殒命啊，这个伤害根本吃不消啊。目前下路两个人已经回全血的情况下 ，LNG 可以继续再去开这个大龙，但是现在有一个问题，就是瑞兹在下路单带，这个单带的话，下路是没有人防守的，所以 LNG 这个大龙必须要拿下来。基本上看悲伤有没有操作空间吧。嗯，西叶这边也是在尝试一下正面隐身进去，直接大招操到两个人，悲伤毫无还手之力，转头隔墙一 Q。现在这两个套环英雄已经让右边叫苦不堪了。这个其实有点像2018年全明星赛上的 Nico 加上杰拉这个，是双人 solo 的那个，是不是双人 solo， 就双人对战的那个，对，就组合，反正就套环嘛，类似于这种要么套环要么就是扔鞭子之类的，把你捆住，这种远距离的控制技能用来抽奖简直是再好不过了。 LNG 的这个阵容，他的控制技能衔接起来，就是会让 就是 WE 没有办法还手。但同样就是 WE 他有一个办法，就是他在中期能够尽可能的不要去让对手抓到机会，但问题就是他们这个视野呀，没办法，就是你要么进野区，进野区你就得趟雷，你要么不进野区，那你就野区啊啥的你都让人呗，那没辙，你总得做选择。反正现在全场最苦的是悲伤了，因为悲伤的话他进野区很容易被对手留下来，但是他现在这个发育他又总不能跟 C 位去抢线上的经济。老实说 WE 现在每个位置都挺苦的。对，其实有一个位置能稍微舒服一点，他就 POS 这个位置。POS 这个位置其实就没什么，如果没其他人没什么空去管他的话，他就还能稍微的再发育一下单带嘛。所以你看他现在应该算是整个队伍里面装备算是最好的了。嗯，2000半。Mystic 这边的话是2000半，
但作战能力方面现在韦恩完全不行。因为你看韦恩这场他太难输出，他手太短了，手短，然后 LNG 这个阵容容错率又高，就是你哪怕一个技能没中没关系，还有下一个人站出来去打控制，而且都是小技能， CD 又快。对，就这一把 Misty 就在玩躲避球，或者类似于玩雷电的那种，就是疯狂的躲技能，躲完了技能，第一轮技能完了，然后下一轮技能躲不掉，然后人就没了，躲掉了你也没什么时间去打输出。就是他现在太难的一点，就是他得所有的技能都躲掉，一旦是中了一个，后续的所有技能接踵而至。是，所以两路高地直接轻松按下的情况下，的确 WE 最后这一把的阵容拿起来看起来真的太难赢了。还是这个问题，他这个阵容好拖啊，但是偏偏 LNG 又是拿了一个前期很有优势的，这个高地就是没有发生任何的战事就推掉了。而且这个阵容还有一个问题是容错率很低，正面这个 TP 进来，班德落地直接交了自己的隐身跟分身，异境人进来之后拉了一个偷来的刀面的大招，但转头被比翼双刀给晕到，这边悲伤进来直接一脚把这边的阿修罗踢完了，悲伤这一脚踢得相当的不错，但正面悲伤也一样被融。双方正面是一个四打四的一个局面下，双子塔已经倒了一座，还有一座几乎是豆腐渣工程，一口 A 一下把它 A 掉，正面剩下四人的情况下，吸的血量太差，而且雅典娜已经裸露了在了外面， W 四人必须得放手一搏，但是这边愤怒神枪哥点掉了基地，我们恭喜 RNG。这场比赛的话，尤其是这个 BO3 的第三局啊，对于 WE 来说拿到了一个，说实话这个阵容还是比较在这个版本是比较难打的，太难打了，真的相对于前面第一把也好还是第二把也好，他们这个阵容的